嘿，大家好，我是王旭 Neil。今天要跟大家聊聊一个超级实用的风水秘技。你可能以为口袋里的古钱币只是收藏品，但其实它们还能帮你催财呢。这些古钱币因为经历了数百年甚至上千年的流通，承载了无数人的财富能量，是风水上非常实用的开运工具。首先来说说为什么古钱币能催财。像是唐朝的开元通宝，因为唐朝盛世，钱币能量最正统，适合增进正财运。宋朝的宋元通宝，当时经济发达，特别适合求偏财和创业者。清朝的乾隆通宝，乾隆时期国库充盈，最适合催财。还有道光通宝，配合乾隆通宝使用，有钱到家的谐音效果。太平天国钱币虽然历史短暂，但能量强烈，适合突破财运瓶颈。单枚古钱币效果有限，但组合使用效果更佳。举个例子，你可以取3枚古钱币，用红线串好，放在钱包或随身包中，这样就能提升日常财运。另外，在收银机或钱箱底部放5枚古钱币，排成梅花形状，生意会越来越好。在银行存折或存钱筒底部放2枚古钱币，字面朝上，象征存款越来越多。在门槛下方埋3枚古钱币，字朝上，能让进门的财气更加旺盛。在办公桌抽屉内放5枚古钱币，排成梅花形，对业绩型工作者特别有效。最后，在财位放置聚宝盆时，在盆底先放5枚古钱币作为地基，再放其他招财物品。看到这里帮我按个赞，让更多人看到这个超实用的小技巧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古钱币因为经历过很多人手，买回来后一定要先净化。净化步骤很简单，先用盐水浸泡1晚，去除前任主人的能量，接着用流水冲洗3分钟，然后在阳光下晒半天，点檀香熏过，最后放在月光下1晚，满月效果最佳。当然也有一些禁忌要注意。有裂痕或破损的古钱币不能用，代表财运受损。太脏的古钱币要先清洁，否则招来的是污秽之财。来路不明的古钱币可能附带不好的能量，也不要借给别人，因为开光后就是你的专属催财工具。古钱币是一种既便宜又有效的催财工具，几百块就能买到一组不错的古钱币。把它放在钱包、收银机或聚宝盆中，等于随身带着过往的财气，让你的财运不但不中断，还能越滚越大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这些小技巧能帮到你。如果你想知道更多风水秘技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下一集我们继续聊。